我咳嗽，我们带宝宝去医院看吧。他怎么有点咳嗽了？我不知道，他早上有点咳嗽的。那走吧，带他去医院看一下。不听话。妈妈教你这个开个门给他笑的，怎么回事啊？咳嗽了啊，洋洋？这我也不知道。啊，来车城了，顺便去买一点菜嘛。好，那就给你买点你喜欢吃的菜。好。我给你炒，好，我给你炒。那你买2个嘛，一个感觉有点少。又要吃南瓜吗？这个煮，然后放一点白糖，那好吃的。买点大蒜炒你那个菜。洋洋，小崽，哎，爸爸叫你。我叫谁来啊？不理我。跟在一起还装了，你给。一个一哭，2个都要哭了啊！一个也哭了啊，对吧？哦，来看，没事，你看弟弟也哭了。你这气是咋说的？俺这就是喉咙也有点发炎。都是你给胡吃的，你别干咋啥都给胡吃的。我再给喂几个钱嘛。好吃几个，或者你抱娃娃，你给娃娃我吃了都行，我俩都给喂吃饱的。对，那给你喂姐吧，你给我吃完了嘛？嗯？啊呜！买个，买，来，妈妈，你也不要给俺俩乱吃东西啊。好。我姐姐的样子也在一样，那个哥哥家里宝宝也在一样啊。这些碎娃娃都是吃胡吃乱吃，然后都生病了。他家娃娃都支援了。哎，你俩上回去看看挺好嘛，你也给我去看。哦，我俩一定要去看看。然后你去，你看你姐姐家的孩子去买点水果，买点牛奶。今天天气好，给宝宝的推车洗一下。这是他那个尿渍，尿上面了都。没事，那我这个洗。可以，接下来啊。你给宝宝的车都拆成零件了，在这洗。为啥不？你宝宝起来，宝宝就哭。你再刷使劲刷那个都，那个皮都被你刷掉了。好了，就放这里晒一下就干了。这个黄可以吃了吗？可以了，可以啊。摘掉吧，要不然虫子就吃了。裂开了哦。这还这么好看，像他们打那个一样。球。哦。谢谢。这是妈妈给你。和我们买的一样，杀人。这真好吃吗？酸甜可口。哟，看他奶奶吃，你看这个手，看伸手就要去拿。给宝宝喂点香蕉嘛。好。晚上给你弄的那个小蚊帐都不顶事嘛，你看蚊子把你咬的，哎呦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呀，你这一口大的把勺子都一口差点要咬掉啊！不好吃，给爸说一下。好吃的。哎呦，都不看我，都看你妈妈哦。真棒！哎呦，真棒！喝药了还拿个银牌在这干啥啊？我打银子。好好啊，好喝就不咳嗽了啊。这个花就看好好看的。哥哥说过2天要去卖那个蜜瓜，宝宝又咳嗽了嘛，这怎么去嘛？
没事，一点给他，我在家我给他吃药就可以了。今天不是给他开药了吗？今天吃一下，再过2天吃一下，看一下怎么样了啊？好，这宝宝都没新冠病了，他生了，吃一点药就可以了。哦，第一次咳嗽了啊，生病了。你问好了没有？在几楼？问半天了，还没问好在几楼。小金鱼，脚上也扎了吗？扎了，手上也扎完了。今天好一点了哦。今天看着活泼一些了。没事。做2小时啊，好，你有啥事打电话哦。好。老公，你又买了什么？你看吧，我买了什么？什么？宝宝的这个防蚊贴，就是贴上之后蚊子就不咬了。哦。你看这也像那个图案一样，贴衣服上就好了。蚊子就不赶了吗？啊，我给你拿一个，宝宝睡着你去给他贴一下哦。好。怎么了？你贴个这个都醒了啊？